当上游的洪水涌入干涸的池塘，漫过龟裂的河床，沉寂许久的卢安瓜河谷，终于泛起了救赎的曙光。然而，在这片即将重生之地，一头年迈的河马却没能撑到这一刻。生前本就极度脱水，死后又遭烈日暴晒，它的肌肉与脂肪迅速干瘪，天生缺乏弹性的皮肤在收缩下被硬生生撕裂，露出了鲜红的血肉，这让一些嗜血者有了可乘之机。不过，随着几头河马的陆续前来，匪夷所思的一幕出现了。河马是典型的群居动物，它们没有人类那种关于死亡的概念，但却有真实的生理上的失落感。舔舐是它们表达依恋、安抚逝者与自己的一种本能方式。这或许就是动物间一种超越死亡、无言却又深沉的羁绊，也是一声声刻在基因深处野性的呼唤。死者无言，生者继续。随着洪水的到来，幸存者们的困境即将迎来改变。然而，在下游300公里的河谷，那里的动物们依旧面临着严峻考验。在这个日渐干涸的池塘里，非洲大陆最可怕的2种巨兽被迫挤在同一片绝境中。有趣的是，尼罗鳄的绝境求生竟也沾了河马的光。在烈日的炙烤下，成吨的河马尿液与粪便开始发酵，将这片水域熬成了一锅恶臭的粪汤。但这层粘稠的有机混合物却起到了极好的保湿作用，它牢牢锁住水分，大大减缓了干涸的速度，成为了巨兽们得以续命的最后福地。但好景不长，随着一股微妙的气息在河马群中弥漫，真正的考验降临了。当2头雄性河马同时张开大嘴露出獠牙时，便意味着一场战斗已不可避免。河马的战斗短暂而残酷，败者落荒而逃，而胜者，他不仅捍卫了自己的统治地位，更独占了族群的繁衍大权。如果不出意外，约在8个月后，这位河马首领将会迎来新的血脉。但这场战斗的代价远比想象中沉重。刚刚的混乱中，一头小河马的腹部被獠牙贯穿，鲜血从巨大的伤口中不断流出，这是致命的。河马妈妈眼睁睁看着幼崽倒下，悲痛却无能为力。很快，随风飘散的血腥味换来了一批批饥饿的捕食者。守护已久的河马妈妈只能将悲痛咽下，无奈退场。在这里，死亡往往是他人续命的口粮。这并非单纯的杀戮，而是这颗星球运行了亿万年的生存法则。万物在掠夺中延续，命运在毁灭中重生。这场久违的雨水终于倾泻而下，不仅冲刷掉了他们身上的污秽，更缓解了数月来的焦渴与疲惫。然而，这场雨水是短暂的，旱季并未结束，在洪水到来前，残酷的生死考验仍在继续。为了生存，更激烈的博弈即将上演。